大家看一下啊。快走啊！加速度。身体协同在这，拳收到位置啊，整体保持蓄势状态啊。后手单拳啊，打进去，身体过位啊，手前手可以微晃一下，打。看，这里还没旋，到这里才旋，这就是加速度啊，到位才加速度，到位。敌人在前面，啊，打，啊，前后后前前，啊，啊，哪个地方有转圈呢？这是一弹，这个角度叫上一步，是吧？上一步，在这里一个上步。过程当中，啊，看啊，1、2，就这两拳，啊，后面也是，你看，前后后前前，啊，一步两拳，这是训练啊，为了练习以后打斗当中一步两拳的能力，在训练的时候，手一定要保持直拳，啊，保持直拳的运行状态。啊，保持直拳的要求。